力同心。典故说明，墨子《明宅》战国时鲁人提倡兼爱、非攻、节用等学说，主张消弭战争，宣扬和平，自成一家之言。上贤篇中，墨子主张当政的人要以尊敬贤者，任用有能力的人作为为政的根本。这个道理不止墨子提倡，古籍有言，求圣君哲人以庇甫而身，汤氏篇也说，欲求元圣与之戮力同心以治天下。意思都是要任用贤能的人，和他们齐心合力来治理天下。后来戮力同心被用来指齐心合力，团结一致，用在共同努力的表述上。齐心合力，团结一致，齐心合力，团结一致，语出墨子《上贤》中。相似词：同心同德、同心协力、臂力同心。相反词：各自为政、各怀一心、离心离德。例句：眼前的难关，只有靠大家戮力同心才能度过。只要公司同仁戮力同心，必然可以再创更为亮丽的佳绩。以上为本堂重点，我是成语化重点小老师明月，我们下一堂重点再见。